的屏风，很有日式的感觉哦。还有清水模建筑，低调风。看看浴室。干湿分离。有办法。有啊。哇，这里都是落羽松哎。
你要不要喂水豚君？好可爱哦！嗨，羊驼，你在吃什么？好吃吗？嗨，眼睛好大哦！嗨，羊妹妹，嗨喽，你好啊！